又系我哋 Banana UK Deco 嘅时间。喺香港买电器嘅时候，会发现好多品牌都系嚟自中国、日本、韩国或者系亚洲等地。而嚟到英国，究竟有咩电器抵买呢？其实除咗常见嘅日韩品牌之外，多数嘅品牌都系嚟自英国本土及欧洲嘅地区。咁今日我哋就介绍一下呢边出名嘅电器品牌啦。Philips Avon 是英国出名的母婴品牌，它成立于1984年，直至到2006年被 Philips 收购了。除了有婴儿喂养系列之外，还有加热消毒系列、吸乳器及婴儿食品蒸煮搅罐器等都是十分出名的。Dyson 是一间英国的家电公司，相信香港人是十分熟悉，是高品质吸尘机的代表，产品设计充满科技感。Russell Hobbs 是英国家电的经典老牌子，公司已经有接近70年的历史。它的厨房小型电器产品是比较出名的，例如有电热水壶、面包机、咖啡机和搅拌机等等。Hotpoint 属于美国品牌，在1920年进入英国市场。它以生产雪柜以及洗衣机而起家的一间电器公司。Bosch 是德国工业企业公司，它从事的范围非常广阔，由汽车、智能交通技术、工业技术以及建筑技术的产业。我们比较熟悉的有雪柜、焗炉、洗衣机和电器工具等。Beko 是全球家电的大牌子，它都是源于英国的。Beko 出名的产品包括厨房电器、大小家电，例如焗炉、电磁炉、抽油烟机、洗衣机等等。Egenics 是一个比较近代的英国电器品牌，在2002年首次推出产品。它在十几年间发展迅速，产品亦都大幅增长，由家用暖炉、风扇到厨房用品，例如微波炉、电热水壶、烫斗、雪柜等等。另外，如果各位在英国选购家私或电器有任何疑问，都欢迎你随时同我哋 Banana UK Deco 查询一下㗎。